哦，还行吧，出来吧。朋友们好，我是艾恩。看今天的婚礼。 出来了，你看，这是石头线，大家。有一个海蛎螺。你看这里也是，这是够大。 什么事？哇，这条我不敢用力。你看，这就叫鲫鱼，也是乌头，长大了就是乌头。等一下我换了你吧。你看，螺，这个是最底层的水坑。每次我都不敢跟他赌一把，今天鼓起勇气跟他赌一把。 哇，螺，你看这个螺够大了，还有这一次就怎么写？该评论区的人评论吧。啊，算了，不要多说了。哇，这个你看，这个是寄居蟹，带上。哇，石头蟹个头挺小的。 哇，这个螺，因为只看底层的都是不错的。海参可以继续。哇，你看。 够大的，出来，这个石头给顶住，这石头看他的眼睛一闪一闪的，来，出来吧，哇，哎，哇，把我的铁钩都够炸了，够钱炸了，够大。 哇，石头上面有什么？那够把它勾出来，那绵绵的。哦，还行吧，出来吧。你到这边来。哦，没有水源了，你不是我的对手了。